现在的线索有多少？绑架人跳海，捞上来就没了。雀婉，绑架你的人有没有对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说你的核心代码是伤害雀婉？你怎么什么情况下都是坏人？雀婉，多谢你赶来救我。我现在很累，先回去吧。还装！明明你们都是一伙的。好。毁灭者入梦，作为 S425被激活，梦境正式开始。哎，小姐，你今天的毛怎么这么柔顺啊？好舒服，因为你摸的不是我啊。如今我顶替雀婉，毁灭者核心代码发生变更，绕了一大圈，他还是要干掉我。哼，好，之前我还自作聪明，觉得他是要保护我，可是不对啊。别怕，他为什么又要救我呢？忘了，毁灭者被永生集团带走了，说是代码故障要将其销毁。绑架案背后的组织是永生集团，他们要毁尸灭迹。雀婉小姐，你去哪里？为什么要销毁我？你没完成任务，留着有什么用？而且就算留下，你以为雀婉和白塔那边得知真相会放过你？他会？你什么意思啊？雀婉，我开始喜欢这个世界了。他大张旗鼓跑来这里，肯定不能在这里出事。哼，雀婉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启动了，舰长，我是他会来，因为和他销毁程序已启动，好像曾经见过。蓝宝，快拦住雀婉小姐，不许动他！雀婉，别进来！不要！他似乎你死了，我怎么办？很担心我。快按暂停！雀婉不能死，已经开始了，停不了。明知道我是永生集团用来伤害你的工具，你死了，我怎么办啊？还要去救我？你以为我想救你？什么意思啊？其他人类在梦中遇到危险还可以醒过来脱险，可你现在失忆，没有任何有关现实世界的概念，你的意识会把梦中一切当作真实发生过。所以如果你相信了自己被杀，现实里可就再也醒不过来了。那你救我，是因为我如果醒不来，你也会被永远的困在我的梦里。等一下！哎呀，617，别再设想最坏的结果了。他没想起自己是毁灭者啊。我没事儿。别焦虑，我们要平安回家。对，回家。我不会杀了你。没有仿生人可以对抗自己的代码。哼，区一个代码，如何高过我的意志？他这么自信。何况，我真的只是一个仿生人。他想起来了，知道自己是毁灭者。救你那天后，我的脑子里闪现过几段记忆。什么记忆？
一座坍塌的城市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！他真的想起他是毁灭者。你躲在废墟里，害怕地望着我的方向。我想，你是在担心我的安危。啊？我们应该很早就认识彼此。啊！可我仍需要保障自己的安全。这是微型爆炸装置，一旦你对我发起攻击，它就会引爆。我们之前是什么关系啊？我们让他相信你。我们本是一对亡命鸳鸯。你为了保护我，在那场斗乱中，所以我花重金委托永生集团将你的记忆植入到这具躯体里，但不料那永生集团竟然消除了你的记忆，还篡改了你的核心代码。我的记忆？那我曾经是全世界最好的人，高啊！所以你一定不要被坏人控制。你答应过我的，我们要让这个世界变得更好。我叫什么名字？完蛋了，梦玲自己都没有名字，哪会起名字啊？相逢，你叫相逢。相逢。你觉得他会相信吗？我也没招了。我叫相逢。仿生人 S425，欢迎来到这个世界。你的任务是杀死雀吻，但在此之前，你要让他完全相信你。我叫相逢。